你眼里的宇宙真的如想象中那样完整吗？根据宇宙学模型推算，宇宙中普通物质的总量早已确定，可当科学家真正去清点时，却发现数值严重对不上，就像一笔对不上账的宇宙账单，几十年来始终悬而未决。这是理论出了问题，还是观测手段不够精确？虽然我们只生活在宇宙边缘一颗毫不起眼的小行星上，天文学家却能精确计算出整个宇宙应当拥有多少可见物质。问题在于，几十年来，其中约40%的物质始终下落不明。这里说的并不是神秘的暗物质或暗能量，而是普通的可见物质。星系团中的可见质量低于理论预测，星系似乎失去了诞生时的大量原始物质，就连星系之间那些巨大的宇宙荒漠，也比模型推算的更加空旷。这些缺失的质量必然存在，否则就意味着我们的宇宙学模型出了根本性错误。可无论我们如何寻找，都一无所获。哪怕动用了最强大的望远镜、最深度的巡天观测和最灵敏的探测设备，它始终像幽灵般从仪器间溜走。直到现在，情况可能终于出现了转机。人类或许第一次找到了宇宙缺失物质的藏身之所，甚至其实一直就在我们的眼前。天文学家捕捉到一条连接着星系团的巨大气体丝状结构，横跨2300万光年。或许这只是其中一条丝状体，但意义极其重大。这会不会是人类获得的首张宇宙网精细影像？随着科学家继续搜寻更多类似结构，这项发现或将是决定宇宙学模型正确与否的关键。当统计可观测宇宙中所有气体、尘埃、行星、恒星与星系，涵盖从红外、可见光到伽马射线的全部波段，其总质量超过10的53次方千克。然而，这仅仅是理论预测总物质的一小部分。可见的普通物质只占宇宙的5%，其余95%则是我们尚未真正理解的成分，其中约27%是暗物质，68%是暗能量。暗能量并非暗物质的某种形态，通常被认为是一种看不见的能量形式，推动宇宙加速膨胀。暗物质则具有质量，却不吸收、反射或发射光，因此对我们而言不可见。令人困惑的是，即便在5%的普通重子物质中，自大爆炸以来仍有约40%未被找到。或许你会问，既然我们从未见过它，又如何知道它的存在？答案来自早期宇宙。对宇宙微波背景辐射的精确测量，让科学界能够以极高的精度计算出大爆炸产生了多少重子与非重子物质，从而得到今天宇宙应有的物质量预算。然而，在实际观测中，我们只找到了大约60%的物质，剩余部分若不存在，早期宇宙的物理理论将无法成立。科学界并未轻言放弃，开始思考这些物质可能的藏身之处，并提出大胆假设：缺失的重子物质或许与另一种缺失质量一同隐藏。对天文学家而言，40%的重子物质失踪无疑令人沮丧。毕竟，理解宇宙本已艰难，在如此基础的空白之下，更是难上加难。既然账本出现缺口，人类就必须将其补齐。可问题是，要填补这样的空白，说起来容易，做起来却极其艰难。早在近1个世纪前，瑞士天文学家弗里茨斯维基在研究后发作星系团时，发现星系的运动速度远超仅凭可见物质所能产生的引力效应，即便把那些缺失的物质算进去，结果仍然对不上。换句话说，仅凭你看得见的恒星和气体，根本不足以把这些星系束缚在一起。1933年，兹维基提出，宇宙中可能存在着另一种看不见的质量，并将其命名为暗物质。到20世纪70年代，美国天文学家威拉鲁宾在观测漩涡星系时得到了相同的结论：星系外围恒星的运动速度异常迅速，按理说早该被甩出星系，但它们却稳稳地被束缚在轨道上。显然，唯一合理的解释必然存在某种额外质量在提供引力。
这种被称为暗物质的物质，只通过引力与普通重子物质相互作用，并不参与电磁相互作用。它不吸收光，不反射或发射光，因此你几乎无法直接看到它。不过，在星系乃至更大尺度上，其引力影响却无处不在。科学家现在甚至怀疑，这种神秘物质的存在，或许正与那些失踪的重子物质纠缠在一起，某种程度上掩护着那些失踪的物质。早在20世纪80年代，科学家在研究星系分布时就发现了一种宏观格局：宇宙并非均匀散布，而是呈现出一种类似骨架般的网状结构。这种结构被称为宇宙网，被认为起源于早期宇宙极其微小的密度涨落，而这些涨落仍保留在微波背景辐射中，那是大爆炸后约38万年遗留的指纹。正是这些细微的密度差异，为后来物质在宇宙中如何聚集勾勒出蓝图。密度稍高的区域会吸引更多物质，随着时间推移，逐渐演化成庞大的宇宙结构。超级计算机模拟显示，暗物质的总量约为普通物质的5倍，因此认为宇宙网主要由暗物质构成，几乎渗透宇宙的每个角落，像无形的框架支撑着整个宇宙。宇宙网由无数丝状结构组成，这些丝线横跨数千万甚至数亿光年。当多条丝状结构交汇时，质量高度集中，形成高密度节点，那里往往孕育出成百上千个星系。宇宙网并非理论猜想，科学界已经绘制出了它的大范围结构。我们的银河系属于本星系群，这是一个包含几十个邻近星系的集合，而本星系群又隶属于更庞大的拉尼亚凯亚超星系团，横跨5亿光年，拥有约10万个星系。正如你可能猜到的，这些星系就像串在细线上的珠子，沿着宇宙网的结构排列，分布在巨大宇宙空洞的边缘。然而，即便已经研究宇宙网数十年了，真正观测到的往往只是那些珠子，而不是连接它们的丝线。不过，事实可能并非如此简单。虽然宇宙中大多数可见物质集中在星系内部，但并非全部如此。宇宙网中的暗物质拥有强大的引力示井，不仅塑造结构，还束缚着大量弥散的气体。或许那正是我们一直在寻找的线索，悄然存在于几乎看不见的结构之中。在那些绵延数千万光年的细长丝状结构中，宇宙大尺度模拟早已预言，那里不仅藏着暗物质，还可能藏着失踪已久的重子物质。这种低密度、弥散分布的炽热气体被称为温热星系际介质。可理论预测是一回事，真正探测到这些暗淡的丝状体又是另一回事。长期以来，科学界几乎一无所获，直到大约20年前，局面才开始出现转机。2005年，钱德拉 X 射线天文台拍摄到了2团巨大的星系际弥散气体云。类似的气体云曾在银河系周围见过，但这一次是在遥远星系之间发现的结构，那它们会不会就是宇宙网中的气体？这是宇宙网可能隐藏缺失质量的早期证据之一，不过由于信号太弱，仍不足以定论。2012年，研究人员结合18张哈勃望远镜的观测图像，推断出一条向星系团 MaxJ0717.5+3745 输送物质的丝状结构。他们通过观测背景星系光线在暗物质引力作用下产生的扭曲来推断其存在。然而，这依然是间接证据。2014年，真正的突破终于到来。由加州大学团队领导的研究首次直接观测到一条长达200万光年的氢气丝状体。这个结构之所以被看见，是因为被一束宇宙手电筒照亮，一颗来自100亿光年外的明亮类星体。这是人类第一次利用外部照明原理直接看到宇宙网的一部分。2019年，科学界更进一步，直接成像了围绕一个巨大原始星系团的整片氢气网络。然而，这些发现都依赖宇宙手电筒的照射。若想在没有外部光源的情况下看到宇宙网，我们需要全新的技术。2023年，在夏威夷的凯克天文台，天文学家设计了一种专门搜寻氢气丝状体的仪器，捕捉微弱的莱曼 alpha 发射体，这是氢原子吸收并重新辐射能量时留下的光谱指纹。结果相当令人振奋，他们甚至绘制了宇宙丝状结构的3维地图。2025年1月，观测精度再度提升，图像变得更加清晰。
国际团队利用安装在欧洲南方天文台的多元光谱探测仪，对一对类星体宿主星系进行观测时，拍摄到一条长约300万光年的宇宙丝状体，并借助超级计算机模拟，再现了与观测结果高度吻合的结构。然而，问题仍未彻底解决。这些观测针对的是早期宇宙，追踪的是数十亿年前较冷的氢气，而不是如今本地宇宙中那种炽热稀薄、被认为储存着大部分缺失重子物质的气体。模型预测，这些热气体沿着细长的宇宙网丝状结构分布，但在本地宇宙中，这类信号极其微弱，几乎难以从背景噪声中分离。研究一度陷入僵局。直到2025年6月，关键转机终于出现，天文学家首次锁定目标，成功分离，并通过光谱分析，精确测量了一条本地宇宙网丝状体中的高温低密度气体。这标志着寻找缺失重子物质的征程迈入了决定性阶段。或许我们终于开始真正补齐宇宙的质量账本。该研究由荷兰莱顿大学领导的欧洲团队完成。利用日本的朱雀 X 射线太空望远镜，在大范围天区内探测极其微弱的 X 射线辐射，从而绘制出一条单独的宇宙丝状结构。随后，研究团队又借助 XMM 牛顿卫星，精确识别并剔除 X 射线污染源，例如超大质量黑洞发出的 X 射线，以确保观测数据的纯净可靠。最终呈现出的画面令人震撼。一条宇宙网丝状体将4个星系团连接在一起，两端各分布着2个星系团接点。图像中，白色亮点是星系团，而中间那条紫色带状结构，如同蜂巢或骨髓般的纹理，正是发出 X 射线的炽热气体丝状结构。这条丝状体位于沙普利超星系团内部，拥有8000多个星系，长达2300万光年，相当于230个银河系首尾相连，总质量约为银河系的10倍，气体温度高达1000万摄氏度。这是人类首次清晰地看到星系团如何在巨大尺度上相互连接，同时还揭示了支撑宇宙整体结构的骨架细节。正如论文合著者所言，这条丝状体的观测结果与目前最先进的大尺度宇宙学模拟预测高度一致。换句话说，我们的理论预测是对的。这些最新观测为当前的宇宙演化标准模型 Lambda 冷暗物质模型提供了重要支持。该模型以暗物质为核心框架，长期以来，暗物质本身始终难以直接观测。如今，在宇宙网中找到曾经失踪的可见物质，无疑成了验证模型的关键一步。当然，仅凭1-2条丝状体远不足以证明一切，我们还需要绘制更多宇宙骨架的完整细节。这正是欧几里得空间任务的目标。该任务于2023年发射，旨在更精确地描绘宇宙网的结构与演化历史，并深入研究暗物质与暗能量的本质。欧几里得将精确测量星系形状，利用引力透镜效应揭示暗物质如何扭曲时空，同时通过红移测量确定星系的3维位置。这种组合方法不仅能描绘星系分布，还能推断出暗物质丝状体的精确位置，为寻找更多弥散气体提供方向。到2030年，欧几里得任务有望验证宇宙网结构是否与 XMM 牛顿卫星观测到的丝状体以及宇宙微波背景辐射中的图案一致。如果完全吻合，那将是对大爆炸模型最有力的验证之一。如果不一致，则意味着我们的标准模型对暗物质、引力理论或早期宇宙的理解仍存在重大缺陷。无论结果如何，随着欧几里得任务的推进以及宇宙丝状体观测的持续突破，宇宙学都正站在可能被重新书写的边缘。感谢观看本期视频，如果喜欢此类内容，不妨来个一键3连支持一下。我们下一期见。